写了一首歌，关于爱，爱这个词。不好意思，其实这个最近的过程，对我自己的过程，其实这几年还蛮多困难的，对，然后很辛苦的要去熬过去的过程。会哭，也会生气，但是真的走过来的时候，会觉得说有这些过程，才会真的好像自己有成长了一点，面对事情又成熟一点，安全。然后在某一天，因为很久没拿吉他的舞，弹了吉他之后。从来不会写关于爱的歌的我，写了《爱》这首歌，因为我不喜欢去写情爱的东西。但是我讲的爱，都比较不是那种爱来爱去。好，就请大家听听。